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题目，他说平面上圆顶是零零，然后 A 顶是十一二 ，B 点二三十八。那有一条直线 L 啊，它跟这个 AB 垂直，然后要求 L 上跟 A 距离是五的 C 跟珠，好，所以这边呢、啊、会有两个点，跟 A 距离是五，它的坐标是多少？第二个求这个 O 原点是 O， 这个 OC 珠的面积，好，那如果你找到这两个坐标，这两个向量就有了，那两个向量求面积就没有问题了，所以问题就找这两个坐标。那坐标怎么找呢？好，我们方法就是从 A 点，然后走它的方向向量，然后你找到它的单位方向向量，单位方向向量就是长度是一，然后你走五步，然后五倍，就会走到 C 点。那当然反方向就负号，就走到主点。哦，所以你要先找出这个向量的方向向量，那这个向量 A、B 向量先找出来 ，B 减 A 算出来了。然后刚刚垂直我们有讲过，垂直的话，它的向量比例一定是这两个交换加其中一个负号，所以你就会变成负四三啊，三四负三，负四三也可以啊，负四三。好，一样都可以啊、哦。那这个比例是四负三，它只要比例一样都可以，哦，都可以当作它的方向向量。那它有两个方向，所以等一下你要找的是它的单位方向向量加正负，哦，所以前面加一个正负。那单位就是除以长度，就会变成长度一，就单位向量。好，就会变成。三四五，这个是五了。好，所以你找到了这个单位向量之后，你要长度五就乘以五倍，长度七就乘以七倍。那你的 C 坐标，C 跟珠的坐标其实就是 OC 向量或者 O 珠向量。好，那 OC 向量。就可以形成 OA 加上 AC， 好，那就等于 OA 是多少 ？OA 跟 A 的坐标，那 AC 就是这个，这个就是五倍的这个方向向量，好，这个乘上，因为有正负了哈，好，就会变成。这个刚好约掉，所以十一加四就是十五，然后减二减三就是负一，或者十一减四就是七，那二减掉负三就是五，所以它会有两个点，一个是十五，十五负一就是七五，那随便写好了啊，这个没关系，那这个。第二小题，三角形 OC 珠就等于二分之一的这个向量，这个向量 OC 就是零零嘛，就是七五啊，这个呢是十五负一啊，然后不要忘记最后加个绝对值。好，所以把它算一下，这边应该负七，再减掉七十五，所以八十二。82除以2 41，看到有没有？